如果你关注近几年的物理学前沿，会发现科学家正在以前所未有的精度直接测量时间本身。2020年以后，基于光晶格的原子钟精度已经高到什么程度呢？高到把它放在桌子上抬高1厘米，就能测出时间流逝速度的差异。这意味着引力对时间的影响已经从理论推导和天文尺度走进了人类实验室的日常操作层面。时间不再只是哲学家讨论的抽象概念，而是一种可以被弯曲、被拉伸、被精确验证的物理量。这些实验结果与1个多世纪前提出的相对论预言高度一致，也再次把一个古老的问题推到我们面前：时间究竟是什么？时间这个贯穿人类文明史中的核心命题，既承载着日常生活中最直观的体验，也始终牵动着哲学与物理学的深层思考。我们每天看表，安排日程，回忆过去，规划未来，似乎对时间再熟悉不过。但一旦追问一句，时间本身到底存不存在？它是客观的，还是只是我们意识中的产物？这个看似简单的问题，却困扰了人类2000多年。在相对论出现之前，人类对时间的理解始终在几个矛盾之间摇摆。它到底是独立存在的绝对背景，还是依附于万物变化的尺度？是实在的，还是虚幻的？正是在这些看似无法调和的矛盾中，现代时间观一步步被逼迫出来。在近代科学诞生之前，时间首先是一个哲学问题。古希腊哲学家柏拉图认为，时间是永恒的影子，是宇宙按照某种永恒理念被创造时所附带的产物，它均匀流逝，独立于万物而存在。后来，亚里士多德提出，时间是运动的数目，也就是我们对变化过程的计数方式。但他依然认为，时间本身具有普遍性和统一性，是所有运动共享的度量标准。这两种观点虽然不同，却共同奠定了古典时间观的核心假设。时间是一种鲜艳存在，它像一个无形的容器，宇宙万物在其中发生变化，却无法反过来影响时间本身。这种看法在中世纪和近代早期被不断继承，也逐渐暴露出内在的矛盾。人们一方面认为时间不是物质，无法触摸，看不见摸不着，另一方面又不得不承认，没有时间，任何运动和变化都无法被解释。于是时间陷入了一种尴尬状态，它好像什么也不是，却又必须存在。这种困境最终把时间推向了意识层面。人们开始认为，所谓时间只是人类根据昼夜交替、季节循环在头脑中建立起来的一种认知工具。17世纪经典物理学的建立让这个问题变得更加尖锐。牛顿在构建力学体系时发现，如果时间不是真实存在的，加速度就失去意义，整个物理大厦将无法成立。于是他在理论上引入了绝对时间的概念，认为真正的时间均匀流逝，与任何物体的运动无关，而我们日常测量的时间只是绝对时间的表象。但问题并没有被解决，绝对时间既无法被直接观测，也无法被独立验证，它像一个永远躲在幕后的假设。哲学家无法接受一个脱离物质而存在的实在，物理学家却又离不开这个假设。这种张力推动了时间主观性的进一步发展。有人干脆认为，离开了运动，离开了变化，时间根本没有意义。这种观点在东方思想中也早有呼应。佛教认为，过去、现在、未来只是心识的分别，时间源于记忆与期待的构建，本身并不存在一个独立的实体。看似东西方差异巨大，却在时间问题上形成了奇妙的共鸣。真正改变局面的是19世纪热力学的出现。随着蒸汽机和能量概念的发展，科学家第一次意识到，自然过程并不是完全对称的。热力学第二定律的提出，让时间第一次拥有了方向。克劳修斯和开尔文从不同角度表述了同一事实：在一个孤立系统中，混乱程度只会增加，不会自发减少。这就是熵增原理。它意味着某些过程只能向前发生，永远无法倒放。一杯热水一定会变凉，墨水一定会扩散，生命一定会走向衰老。这些不可逆的过程，第一次让时间不再只是一个抽象的刻度，而成为描述世界演化方向的物理概念。时间开始被理解为物质变化的属性，而不是悬在世界之上的背景。正是在这样的思想土壤中，相对论诞生了。20世纪初，爱因斯坦提出狭义相对论，彻底放弃了绝对时间的假设。他指出，如果光速对所有观察者都相同，那么时间本身就不可能是绝对的。
在相对论中，不同运动状态的观察者对时间流逝的测量结果并不相同，运动的越快，时间流逝的越慢。这不是仪器误差，也不是生理错觉，而是时间本身的性质。这一结论后来被无数实验反复验证，从粒子寿命延长到今天原子中的精密实验，都在不断确认这一点。1908年，明可夫斯基进一步提出四维时空的概念，将时间和空间统一为一个整体。宇宙中发生的每一件事都对应着时空中的一个点，时间不再是独立的舞台，而是宇宙结构的一部分。1915年，爱因斯坦在广义相对论中更进一步揭示了引力并不是一种传统意义上的力，而是时空的弯曲。物质告诉时空如何弯曲，时空告诉物质如何运动。即使在看似空无一物的真空中，也充满了场和量子涨落。绝对的空与绝对的时间都被彻底否定。如果空间不能脱离物质存在，那么时间也同样如此。时间不是独立流逝的河流，而是物质运动变化本身的体现。运动改变了时间，时间描述了运动。这一点在著名的双生子杨谬中体现的最为直观。一位双胞胎乘坐接近光速的飞船远行，另一位留在地球。当他们再次相遇，飞行的那位会更年轻。这不是假设，而是已经在高能粒子实验中反复出现的事实。从明可夫斯基时空的角度看，关键不在于谁感觉时间慢，而在于谁在时空中的路径更短。时间成为一种可以被计算的几何量，它的变化不依赖主观意识，而由运动状态决定。当我们把这些线索串联起来，就会发现一个清晰的结论：时间既不是纯粹的主观幻觉，也不是脱离万物的绝对实体。真正的时间是物质运动变化的客观形式，它有方向，有结构，有物理实在性。而我们日常感受到的心理时间，只是这种客观时间在大脑中的映射。记忆无法倒流，因果无法颠倒。这正是因为我们的认知过程本身也遵循熵增和物理规律。主观与客观并非对立，而是同一现实的两个层面。从古希腊的哲学思辨，到热力学的不可逆性，再到相对论的时空结构，人类对时间的理解，其实就是对宇宙本质理解的不断深化。时间不是被我们发明的概念，而是宇宙用来展开自身的方式，而我们正生活在这条不断向前展开的时间之中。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了。若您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点赞。新知识正在来的路上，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谢谢您的支持。